一个是限定。闹神，我上神，我们今天要干嘛呢？来，各位，我们今天要来补完企划，好不好？因为有鉴于下周01就会发表它的最终形态，我非常期待。但是呢，应该会在下周才会开箱给大家看，所以不要急哦，我一定会订日空版最快的那一种啊，好贵。那我们现在就马上来进行一波01传说骑士补完计划，好不好？啊，这是我们之前所开箱过的传说骑士系列，有 DK 盖尔 GO， 个是，我目前已经开了4只嘛，传说骑士的话一共有20只，而且还有一些是限定商品。我们每一期以3只作为一个补齐，好不好？我们今天要介绍3个后，留2个是通贩，一个是限定。Ghost W， 最后一个是限定品。我们来到欧兹，所以我们今天一共要介绍就是这3款 Ghost W and欧兹它价格其实不贵，只是最主要是难收，因为欧兹它本身是属于盒玩部分，所以跟大家提醒一下，好吧？所以我们今天就一盒一盒来讲啊。虽然我们一盒讲，但我们每盒都会刷，然后尤其是01的腰带真的太多了。这个，因为它这么多，然后呢，千奇的我们就不纳在里面，因为千奇的比较偏向独立系统，不太适合刷其他城市生化资料，所以我们就今天以这几个来做实测，也很多了吧？我们来的 W 的话，基本上它的盒装就是下面有一个 W 的城市生化资料，然后配上 W 一个大人，它的后包装的话是有附上就是每个的说明细节，跟它压去会有什么声音，跟插进去之后要怎么玩的一个说明。我个人觉得这一次的包装其实最棒的点是它的侧边，它包装侧边是一个 W 再加一个01，如果你把所有骑士集齐，它就会变得非常壮观，像这样，每个都有01，每个都有他们下面的骑士摆成一排，超帅。但是有缺几个，因为有几个都是限定。那我们先来开第一个 W， 我很好奇大概玩起来会怎么样。他们的包装真是越来越简洁了，就是这样子而已，很好看呢。这是我们的刚才的 W 的城市生化资料，它这边前面的话是采用一个绿色的设计，然后再附上一个 W 的外皮，然后重点是它这边使用紫色，然后背面呢，有没有？它是紫色，所以基本上这样的颜色配色的话，就算是完美的还原 Cyclo Joker 的一个颜色配色。它前面这边是采用一个类似那种金属绿的一个喷漆，我觉得非常满意，反光之后有点亮的感觉。我们稍微压低一下。记忆体哦 ，memory， 就那个腰带就噗的那声音呢，很屌哎！来，我们稍微把它打开一下。哎呀 ，W， 然后它的复眼这边做个发光，类似那种有点喷光的感觉，因为你在压就会变这样，有没有？然后这边左边还有一个 W 的标志，其实它这个玩法上一期讲过，可是我还是再玩一次给大家看。关灯，压了。有没有？那我有个 W 整个直接炸出来。刚才我们示范那个东西在上一期已经玩过了，可是这就是这一版最好玩的地方，就是它里面的这个外皮肤再加上里面的骨架，只要一喷光，它就整个炸出来，非常帅。这个介绍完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就来刷一下，好不好？好帅啊！它那音调重置的感觉没有像以往一样，就是原本的音效，然后它直接 P 上去，它是有在重新稍微的编曲过。你知道它的原型是什么吗？这个的音效基本上都是属于那种比较偏恐怖的那种音效。然后他们在这里面的话，基本上它是用原本的调调，然后加入那种萨克斯风、比较西洋那种侦探会用的音乐融入在里面，个人觉得非常满意，会让你第一耳会听不出来，就是说它到底原本的音调是用哪一个，还不错，算是蛮有诚意的一个编曲之作，我非常满意。稍微试一下必杀技。哇！直接把那变声音效融入进去，我真的觉得这一次的城市化真的非常好。吉奥出的算是最全的，但是呢，它这个在设计上，它是有将他们所有插进的音效啊，还有一些那变声音效全部融入进去，算是蛮值得收的。因为融入的东西够多，玩家要的就是这种东西，你懂吗？我要的是这种东西，所以我个人对这个的评价是非常好的。这个
个系列我个人觉得还是玩 Zero One 要玩起来比较爽。它这个本身有个音调存在，所以呢，你在插进去的时候会有一小小段被盖掉，但是后半段还是听得出来。我觉得稍微有点可惜一点，但是整体还算是满意的。我还是觉得最棒的点就是他们将必杀技融入了变身音效，这是我觉得是最新奇的一个地方。如果在剧中怎么演，我是非常好奇，可是应该不会出现。给我感觉也是差不多啦，还是Zero One听起来是比较好听的。可是这整体听起来音效也是不差啦，因为它旋风侦察机在剧中设定它是属于致敬旧1号嘛，大家感觉也是不会到怪，还不错。我说一句话，我觉得这个搭起来，这把必杀技当变身音效都可以用，很搭。我不知道什么啊。超怪，我不知道什么，真的超怪。这两个感觉直接拿必杀技当变身音效都蛮合理的。所以我换这个。这个我觉得它是里面最奇怪的。那我们讲完 W 之后呢，换下一位骑士好不好 ？Go！ 最期待的一个好不好？嘿，上吧上吧 ，Ghosto！ 外盒挖就像就是一个 Ghosto 成熟的这样本体，然后 Ghosto 本人背部的话，一样有写各种的说明跟他的一些语句的台词都全部写在上面，算是这次蛮贴心的。然后侧边一样非常帅 ，Zero One 跟 Ghosto 的一个合照，非常间接的包装 ，Go Go Go Ghosto， 好不好？橘色加黑色，然后呢，它的背部的话，采用的是那种比较铁灰色那种感觉。我跟你讲，它的英文超好笑，仔细看它上面这一串英文，你会发现都长超像，因为它整句叫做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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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ing Ghosto。Ghosto 它在变身时，我给大家听一下它的音效。听完这变成音效，应该大家懂那意思吧？就是 Retro Cat Roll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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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hosto， 所以它上面才会写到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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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ing Ghosto。那我们讲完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就来稍微听一下它的音效好了。第二段是它的的那声音，我是非常喜欢的。来打开一下 Ghosto， 然后配上它的眼魂的标志，按低一下。我相信目前给他评价是还不错的，该有收入的音效全部都收进去，还不错。我们现在就马上来刷一下这个。最期待最伤害。我觉得还好，可是还是有把那低等的音效有融进去，还行，有点失望大于喜悦，你懂吗 ？W 表现太优异，可是这个的话，我就觉得普普通通，必杀技也可以期待一下。这个还好，
可是他在前面那个。它这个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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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in， 我觉得算是非常不错的，很还原这个，就觉得还是有差那么一点点，好，差非常多。更短，后面只有 go in go， 就这样而已，普普通通。它里面还是那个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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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in， 算是我个人觉得里面最棒的一个彩蛋，然后其余的部分就还好。一样同一个问题，旧腰带的元素太少，整体的听起来感觉比较像是一个新东西啦，我个人觉得。这个的 B 它听起来就还不错，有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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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in， 然后再配上后面它那音效，我觉得这个搭起来反而是觉得 OK 的啊。就是听起来像新东西，感觉勾手元素真的就是少太多了。整体的最棒就是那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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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in， 然后就后面就还好。搭起来就很顺啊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它搭起来有一点顺哎。意外的好，我知道大家最后一个，大家最期待的鹦鹉皇唱歌。哦，我非常期待这个完成什么感觉。它属于盒玩限定嘛，所以它里面搭载的东西很少，但是我觉得它的音乐应该是蛮不错的。这上面是不能压的，大家注意，盒玩版基本上都是无法压的。然后，并且它是不会亮灯，这要大家注意一下。然后它的压法一切都是压侧边这边，压灯就有音效，就是它的所有的开关都是应用在变声器插槽那个压的开关这边。因为由于这次压太多，所以我今天会手把手教你们这个要怎么玩。来，我们来压第一下啊，好像动物啊。Oz Ability， 滴滴滴，哇，那个声音很怀念，我真的很久没有玩欧兹的腰带，满意。来，我们把它打开一下，打开里面一样是欧兹加鹦鹉皇的标志，并不是属于低叉，所以它这个很松，大家注意一下，它这个非常松。然后就是使用黄色，然后再加上后面的绿色，就这样而已。大家想要听的是音效。然后第一下是 Animal， 然后第三下。有吧？这样就进入Zero One Driver 的模式，这时候就可以插进去了。好帅啊！他的大拖把都出来了，满意好不好？我觉得融合的非常好。虽然它是原本就有的音效，但是它融入了大拖把。只要大拖把这进来的话，基本上欧兹完美，好不好？欧兹需要就是大拖把，因为它本身是盒玩版嘛，所以它没有收录必杀技，所以比较抱歉一点，所以必杀技是玩不到的。但是它大拖把真的好赞。选择模式哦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个就很棒了，因为大拖把这个3个
个字太明显了，所以你觉得怎么插？前面有盖掉一些音效，可能没插，他只要大拖把3个字有出来，我就非常满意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因为由于它没有必杀技，所以它真的没办法压。来选择模式哦。只要是额外腰带都选择这个选项。有大头发怎么样我都给过。老话一句，大拖把给过。真的好喜欢大拖把，这让我真的很棒，好不好？好啦，所以呢，今天我们又收集了3个，好不好？我们现在已经开7个城市码资料，传说骑士的，看我隔几周在折望完结之前，我们一定会把这全部连载完毕，好不好？日本已经出版，所以我们可以高速的连载给大家看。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影片，如果喜欢这边，请帮我点赞、分享，每周每周就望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